不出门拍照的日子，清洁一下自己的设备呢，也是一件很享受的事儿。就算是没淋过雨，镜头和滤镜呢，也会出现很多污渍。我这个镜头啊，买了之后其实没用过几次，就特别的脏了，需要擦一擦。今天这个视频呢，是粉丝点播内容。其实很早之前呢，就有人问过我关于镜头清洁的问题，最近呢，又被问了，抱歉，我来晚了。所以今天呢，咱们就来一起动手擦擦镜头和滤镜吧。其实呢，咱们在家自己就能清洁镜头，用的东西啊也很简单。我呢一共有这么五样东西用来清洁镜头，分别是镜头布、镜头笔、一次性的镜头纸、清洁液，还有呢就是气吹。下面呢我就来详细介绍一下具体的使用方法。镜头前面的这些脏东西呢，有灰尘，也有水渍，被手碰过之后啊还会留有油渍，不好清理。但是呢，甭管什么渍，我呢都是统一的流程来处理它们。镜头上如果您装了滤镜的话呀，先摘掉滤镜，咱们分别清理。一定要记得找个避风的环境，远离窗户，防尘的工作呀一定得做好。第一步呢，用气吹与镜片保持一定的距离，吹掉镜片表面的浮土。不要直接去擦，是怕这些灰尘颗粒呢可能会刮伤镜片。镜片周围的这些黑色的部分呀，也记得要吹干净，直到表面呢看不到明显的灰尘了。在购买气吹的时候呢，您可以选这种肚子大的，吹的力气大，效果比较好。第二步呢，吹掉了浮土之后，就剩下比较顽固的灰尘了。接下来呢，用刷子扫灰。我呢，这个是镜头笔，它有两个头，用毛刷的一头扫掉镜片上比较顽固的灰尘或者是毛毛，再用气吹呢吹一下。表面的灰尘清理的差不多了呢，就可以开始去除水渍和油渍了。喷少量的清洁液在镜头的表面，拿一张镜头纸转着圈的擦镜片。千万别用家里的餐巾纸、手纸擦镜头，这种镜头纸呢，其实它特别的便宜，而且不掉毛，不会刮伤镜头。镜头清洗液呢，其实也是用着特别省的。您看我这一大瓶，估计用了得有五六年了吧，还没用完呢。而且我呢，还用它平时擦电脑、眼镜什么的。所以啊，您要是常用的话，就买这大瓶的，划算。经过上面三步的操作呀，基本上就可以去除大多数的污渍了。偶尔呢会遇到很顽固的痕迹，可以使用镜头笔的另一边，它呢有点像是橡皮擦，质地很软，绕着圈的涂抹，或者呢是用镜头布。这个呀是苹果电脑里边带的，是我用过所有镜头布里边最好用的一个。它的这个质感呢有点像鸡皮，而且呢还能洗。平时拍摄的时候呢，我也会带这么一块镜头布和气吹，以备不时之需。经常呢是拍着拍着遇到一股风吹过来呢，镜头上就挂了脏东西了。所以啊，这些东西还是得备着点好。清洁滤镜的方法呀也是一样的，无论是方片滤镜还是圆形滤镜，甚至是 UV 滤镜，都需要经常清洁。操作的方法和顺序呢和擦镜头是完全一样的。这种方片滤镜啊，要先把滤镜片从框架上边取下来，滤镜的两面呢都要清洗干净。像 GND 和 ND 这样的滤镜呢，平时放在小包里边，每次用的时候拿出来呢也先要吹一吹，看看脏不脏，再装上用。镜头和滤镜呢，我一般是每个月最少要清洁这么一次，拍摄的频率比较高的时候呢，每周都会做清洁，避免啊哪天拍照的时候这些污渍呢就会影响拍出来的照片了。特别是延时视频这种有一点小错就会让一天都白忙活的拍摄题材。擦镜片的同时啊，您也别忘了把这个镜头外观给擦一下，特别是变焦镜头，一定要把这个镜头拉出来，把变焦筒这个周围的缝隙的灰呢全都吹掉。摄影不仅仅在拍摄的过程中是一种享受，与它有关的一切呢都能够让人静下来。平时没事的时候呢，清洁一下设备，看看画册，甚至去徒步探索，或者是逛逛展览，希望您呢也能感受到摄影对生活带来的美好。感谢收看旅行摄影小课堂，我是艾莉，别忘了关注我的频道，咱们一起玩摄影。
如果您遇到了任何与旅行摄影有关的问题呢，欢迎留言或者是私信给我，我呀来为您答疑解惑。